家人们，清早起床，拥抱太阳。小猫咪咪伸懒腰，我来姨妈真糟糕，谁懂啊？家人们，通气儿啊，通气儿！我都没碰到你，只假装摸你，你这是什么反应？呦呦呦，海豹要站起来了，爷们儿要战斗，爷们儿要战斗，挡不住我有武器，biu biu，你死了！狗绳今天特别喜欢这个头盔，一直在跟头盔玩，想钻又钻不进去。猫不行，你别怪路不平。这位叫狗剩的选手即将二次挑战。好消息，好消息，他进来了。坏消息是头先进去的，留一个大屁股，进去就不舍得出来了。猫好困啊，意识逐渐模糊，想让他出来吧，还不愿意，只能哄着点儿。奶凶奶凶的，妈妈，我宣布这是我的窝，不要用这种可怜的眼神看着我，拜托拜托，我想在这里面待着，可以吗？请你以后不要打扰我和头盔，我和你不再联系，希望你不要介意。别唱了吗？我待会儿就从这儿出去。为了让我离开，你真是煞费苦心。恨你，原谅你了，原谅你啊！炫我嘴里，马上原谅你，炫我嘴里。嘿，狗剩儿醒醒，忘了给姨父说，又是美好的一天了，拜拜。